上回呢，我们说到顾小梦经过破译那些密码，赢得了父亲顾明章的赏识，但也同样发现顾明章一直以来的计策，直接就是当场崩溃。如今龙川肥原的真实目的，竟然就是想将接近过裘庄的人通通杀害。王田香中枪后就十分害怕，赶紧来找顾小梦帮忙，可是无奈车被替罪羊挡下，龙川肥原躲过一劫，真的是气坏了人。那么接下来顾小梦又要怎么去和龙川周旋呢？那就跟我一起走进这部谍战的秘密，鬼探背后的真相。走进风声第37-38集，画面中龙川来到裘庄，开门进去后，却看见顾明章父女和张司令以及潘汉卿以及坐在那边等他。这时铁夫表示是自己晚叫他来1个小时的。龙川听到这里就知道，看来又要进行一场裘庄抓鬼了。此时顾明章便将自己调查到的那些财务报表拿给铁夫看，还说出了自己对这些情况的分析。顾明章表示，按照鸡鸣寺的真正经济实力，那是绝对没可能养得起孤舟这样的谍战人。之所以养得起，通过数据显示，他们一般都是靠收集那些高官的隐私以及罪证来威胁他们，从而拿到钱财。接着表示自己已经调查了3名日本高官的财务往来情况。说到这里，龙川便按捺不住，当即指责顾明章，斥责他没有资格调查日本高官。然而这个时候，铁夫十分淡定地表示是自己授意的。说罢，龙川瞬间就像蔫了的茄子似的，不敢再质疑。紧接着顾明章便表示，这些日本高官都有多多少少拿到中国的财物，但唯独龙川肥原没有。于是龙川肥原十分自信地表示自己不屑拿肮脏的钱财。顾明章随即就回应，那是因为龙川的重心不在于这钱，而是服从。说到这，龙川肥原再一次动怒，他斥责众人联合陷害自己。然而这时候铁夫又再次表示，提议调查的是龙川自己。龙川肥原听后便急切地质疑铁夫为何不信任自己。不得不说，这时候龙川真是众矢之的了。于是龙川便开始为自己辩解，称自己与那些贪财的小人绝对不一样。不过这时候张司令放出一段龙川与他在办公室对话的录音，这段录音当即把龙川吓得愣在那边，但是随即又辩解称自己不过是调查司令部，有何不可。见着如此尴尬的境地，龙川肥原可以说是无话可说。随后张司令又说起那日王田香的调令，于是龙川便让王田香出来为自己作证。不过这个时候王田香却表示，张司令不过是想送自己去前线立功，但却不知为何龙川要阻止。紧接着王田香又对龙川肥原进行新一波的发难，让龙川肥原回答的应接不暇。此时顾小梦也搬出李明玉的事情来对龙川肥原提出疑问，每个人都觉得龙川肥原身上疑点重重。最终顾明章结合他们对龙川的疑问后，忽然提出一个想法，那就是龙川本人就是孤舟。这一定论完全就是一棒子打死龙川，他不禁赞佩李明玉的才能，就连在去世以后还能借刀杀人。不过顾小梦此时即便心如明镜，还是要讽刺龙川想法荒谬。铁夫在一旁看得津津有味。这时候潘汉卿却赞同龙川的观点，他相信龙川不是孤舟，因为作为一个基本的谍报人员，在审问犯人时最基本的方式就是动刑。然而龙川无论如何都不肯对他们动刑。龙川听后却表示自己只是不屑于用那些暴力的方式去对待李明玉和金生火这样的谍报天才。说罢，潘汉卿又表示，其实龙川这么做无非就是在为老鬼找替身，然而真正的老鬼其实就是龙川自己。龙川听到这里再次震惊，对几人连番攻击自己的行为感到十分震怒，便表示黄雀的密报是潘汉卿自己破译的。紧接着张司令拿出那支没有编码的药，并且质问龙川为何黄雀在注射此药3天后就死了。龙川当即表示这纯属诬陷，因为黄雀分明就是死于那日的事故。这时顾小萌又质问龙川，那么既然知道那里面是黄雀，为什么不告诉铁夫真相？这时候铁夫也开口表示自己早就从法医那边掌握信息了，不说就是为了等龙川给出一个合理的解释。随后潘汉卿又表示龙川就是真正的黑鬼，他在裘庄审问众人，实际就是为了能够找到一个合适的替身。之后又提到龙川之所以要杀死李明玉那些人，无非就是认为他们是中共地下组织最大的威胁，所以将他们杀掉就是在情理之中。龙川对这个质问十分恼怒，再次认为他们就是联合起来陷害自己。镜头一转，龙川变得又来又烦躁，紧接着表示自己之所以给吴志国传达真实的信息，完全就是为引真正的老鬼现身。但龙川肥原表示
并不是没有一个人能走得出去求庄。顾小梦掌握黄雀的信息，所以他就出去了。潘汉卿再次质问龙川，黄雀肯定不是死于巧合，毕竟在顾家必经之路。龙川听后就反驳表示，自己是不可能拿老师与自己的性命。不过潘汉卿似乎早就料到龙川会说这个话，于是便说，那是因为龙川只要杀害伯爵，也许立的功就更大。之所以不告诉铁夫真相，也许就是为了隐瞒刹车就是自己弄坏的。铁夫听到这里彻底反应过来，眼睛恶狠狠地看向龙川。龙川解释自己已经用药害死了黄雀，就没必要再设置一场车祸来杀害对方。这时候潘汉卿当即大喜，直言龙川终于承认自己杀害黄雀，如果不是中共的地下成员，为什么要杀害日本特务？龙川听后顿时哑口无言，但却感到十分愤怒。接着王田香也表示，龙川那日就是从宾馆走出后，自己本想看看黄雀的住所，没想到被龙川开枪射击，并且直言龙川的儿子与裘庄的大少爷极其相似，若是不信，还能用照片做对比。龙川当即掐住王田香脖子，直到铁夫发话。紧接着张司令十分惊讶，龙川的妻子竟然会是裘庄主的女儿，然而龙川却表示自己的妻子是纯正的日本血统。不过张司令却当即反驳这个观点，他称那日三井已经将龙川的真实身世告诉自己，龙川的父亲是一位歌舞伎大师，而母亲却是街头的妓女。那么为何一个华族女子会下嫁给妓女的儿子呢？说罢，众人便对龙川十分鄙夷，竟然拿着母亲的钱来给自己铺路，改掉了姓名和档案。此时王田香又提出一件事，那日自己看着龙川对着一座孤坟，那么那个如果没有错的话，就是龙川妻子的坟墓。如果一个华族的女儿，为什么埋葬得如此草率，更加令人匪夷所思。之后他又直言自己后面去彻查了此案，最后才发现其实就是龙川故意设计溺死自己的妻子。铁夫至此不禁感到害怕，不明白为何龙川竟会做出这般惨无人道的事情。倒也真是没说错，妻子都已经给他生了一个儿子，他却还能下得去手。就在议论纷纷的时候，顾小梦开口言明，这件事就是龙川为了财而接近裘庄大小姐，不过后来裘庄主知道他的身份，便想将他杀害，是裘庄大小姐救下龙川肥源，却没想到会被自己深爱的人杀死。龙川再次无力的反驳表示，自己的妻子是死于重病，然而说的这一些已经没有人愿意相信，直言龙川就是担心松井司令发现自己私藏宝藏会将自己杀死，所以无奈之下将妻子狠心杀害。不仅如此，龙川也为了防止这些秘密外露，必须将跟裘庄有接触的人全部杀死，而自己因为跟裘庄没有关系，所以才幸免于难。龙川听到这里瞬间不知如何回应。最后顾小梦将这一切谜团揭开以后，众人当即为之震惊，就连龙川的眼神都已经开始恍惚。顾小梦仍然逼迫龙川说出这背后的秘密，裘庄的宝藏到底被移去哪里？不过龙川却表示根本就没有什么宝藏，也没有什么秘密。说罢，他仿佛感觉到李宁玉那些人来找他索命，精神竟然出现了问题。铁夫见此便于心不忍，向龙川表示，只要他没有背叛日本，没有背叛自己和帝国，那么自己都可以原谅他做的这一切。可是龙川彻底崩溃，他表示自己对不起老师，不过却请求老师可以照顾好儿子，因为自己的儿子一直很尊敬他和师母。说罢便转身离开东楼，剖腹而死。事情都结束后，顾小梦回到家中，这时的她才能理解李宁玉那日希望自己变成蝴蝶的话。随后她和父亲又得知一名叫做龙川正男的孩子在华族学习班溺亡的消息，两人瞬间感到惊讶，不过也为龙川感到可惜。他做尽各种坏事，但都是为了保护自己的孩子，可却不了解自己的老师。随后顾明章表示，天下父母对于自己的孩子的爱都是一样的，不分国籍。听到这里，顾小梦又询问起父亲对于共产党的信仰，在得到肯定回答后，两父女相视一笑。或许他们也终于理解各自的苦衷，但终究都是为了这段父女情。次日，王田香来找顾小梦，却被他带到裘庄。他当场向众人宣布，自己收到三井机关长的命令，将接受调查身处司令部的军统间谍孤舟，严明就在他们5人之间。至此，在裘庄的新一轮抓鬼行动再一次开始，故事也就暂时告一段落。虽然说关于老鬼的秘密已然揭晓，但没想到竟然就是负责调查此次事件的龙川肥源。他对于儿子的爱确实很深，但却忘记了自己，忘记了原本的路。或许世间有许多言不由衷的事情，但不管怎么样，这场间谍之战
终究是还没有结束。顾小梦等人作为谍报人员，又将开始新一轮的头脑风暴，他们又将何去何从？好了，这个问题交给我们自己思考，下期精彩再见，别忘记点赞哦。